在疫情期间，很多人会出现咳嗽、咳痰的症状。那么这段时间，不管你是否考虑自己阳了，都可以在抗原以及核酸检测未出来结果之前，自行采取居家隔离，并且适当的吃一些消炎止咳的药物。那么常用的止咳药物呢，包括右美沙芬、喷托维林、费利可合剂、苏黄止咳胶囊等等。那这些药物对于止咳是有着明显的效果的，也可以通过雾化吸入来改善咳嗽不止的现象。那如果只是出现了干咳伴有喘息的症状呢，可以雾化吸入硫酸特布他林。如果说还出现了痰液增多的现象呢，服用盐酸氨溴唑片也能够起到祛痰的作用。那么在这段时间呢，要多休息，多吃含蛋白质高的食物，加强营养，增强抵抗力。同时也可以吃一些有润肺止咳作用的水果，像梨、橘子、苹果等等。还要注意多饮水，注意休息，避免剧烈活动。活动后呢，有可能诱发咳嗽进一步的加重。那么饮食上也要避免食用一些像高糖高盐的食物，比如说像糖块、咸菜等等，因为进食此类食物有可能会导致咳嗽症状的加重。同时，如果口服药物以后治疗效果不佳，甚至呢出现这个病情加重的情况，应该完善相关的检查，明确是否还有其他的原因导致咳嗽加重，比如说合并有支原体感染、细菌感染等等。如果合并其他病原体的感染，要给予相应的治疗。我是徐医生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健康小知识。